好了，再次提醒大家了，今天上半天台风对台湾的影响还是蛮明显的。那么哪些地方的风大雨大？现在当地的最新情形又是如何呢？我们就来看到暴风圈扫过的澎湖地区，从昨天入夜之后到今天清晨，风雨也是非常的明显，尤其在海岸边也已经卷起巨浪了。目前在澎湖的最新情形，把时间交给记者张贝姿。记者目前所在的位置呢，是在山水沙滩这里，可以看到呢，这个旁边呢海滩的巨浪一波一波的打上岸来，非常的高哦，这个浪高呢大概有超过2公尺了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其实在这个澎湖地区，现在因为已经在这个暴风范围里面，所以呢风势跟雨势呢不断的在增强当中哦。其实现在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因为记者目前在这个山水沙滩旁边有这个岸巡人员，他们在这边接护，那么他们会一直定在这里站岗，就是要呢避免民众太过于靠近，会进行劝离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，我在这个堤防的旁边，其实都是民宿。昨天呢也几乎都是客满的状态，但是今天早上这个风雨呢依旧是相当的强劲，所以呢许多民众呢都只能待在这个民宿里面，都没有办法来外出了。那么现在呢，这个米克拉台风它位在的地址呢，位在的这个位置呢是在金门的南南西方大概80公里的海面上。整个暴风的范围其实已经笼罩了这个金门跟澎湖，因为在澎湖这个地方呢，会下起非常大的豪雨，同时呢也会来到了10到11级的阵风。其实瞬间的阵风呢，有时候会让人站不稳，甚至有时候会被风推着走，所以还是要提醒民众跟这个游客呢，外出的时候要非常小心。目前呢，警戒的范围依旧是海陆呢持续的在发布这个警报当中，预计呢在今天下午这个台风才会逐渐的来远离，民众还是要特别当心。以上就是我们在现场掌握到的最新情形，先将时间交还棚内。